大家注意看，这里是韩国一家专卖鱿鱼的路边摊。韩国人对小鱿鱼的痴迷程度，连日本人看了也摇头。接下来看看韩国人能把这些小鱿鱼耍出什么花样。这种小鱿鱼是按个来买的，每一条小鱿鱼买4000韩元，加工费另算。这小鱿鱼看起来非常新鲜。接着，这位韩国阿姨挑了一些小鱿鱼帮客人加工成菜，冰冷的刀刃直接划破小鱿鱼的身体，然后用刀切掉鱿鱼的内脏和眼睛，处理手法相当专业。就那么切上几刀，整条鱿鱼就七零八落了。其他的小鱿鱼也是通过同样的处理方式，这处理手法很有观赏性，刀工相当的丝滑，难怪说韩国人的身体有一半都是鱿鱼组成的，这说法还真的有讲究的。像这种小鱿鱼的路边摊，就跟我们街边的奶茶店差不多，他们吃这种小鱿鱼相当的频繁。接着韩国阿姨把这些处理好的小鱿鱼用自来水清洗一遍，接着把小鱿鱼拿出来去皮，直接在小鱿鱼的身体上切上一刀，很轻松就把整个鱿鱼皮给它刮掉了。接着再把小鱿鱼的爪子给它拿出来切碎，这鱿鱼爪子看起来非常的新鲜，切碎了还像虫子一样蠕动，看起来怪生猛的。接着把小鱿鱼的身子直接放入切肉机里面切成条，这种处理方式真是简单快捷，而且处理出来的条状厚度都差不了多少，看起来真是晶莹剔透。接着再用自来水再冲洗几遍，这些小鱿鱼应该是做成一道刺身。冲洗干净之后稍微控一下水，然后把小鱿鱼直接摆在漏盆上，这种网状的漏盆应该是专门设置来买刺身的，刚好可以把肉身上的水分沥干净。接着再放上一些绿叶和辣椒颗粒装饰一下，就可以上菜给客人吃了。接着再用刀切一些带皮的小鱿鱼肉，切好之后放在凉拌盘里面，再放入两大把的蔬菜条，再挤上一些调味酱，再放入一块芥末酱，然后再撒入一些芝麻，再放入一些辣椒面，接着用手抓拌均匀，抓拌的差不多的时候再倒入一些芝麻油，这道菜就制作完毕。大家有吃过这样做的凉拌生鱿鱼吗？可以在评论区和大家分享一下味道哦。然后在凉拌生鱿鱼表面再喷入一些白芝麻，就可以出餐端给客人吃了。接着韩国阿姨直接捞了两条新鲜的小鱿鱼，然后直接放入蒸笼里面蒸熟，盖上盖子大火蒸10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很快小鱿鱼就蒸熟了，接着直接把这些小鱿鱼切成小块，这里面黄黄的也不知道是啥，有高手知道的可以打在评论区解答一下。接着另一条小鱿鱼也是同样的处理方式，卖相看起来一般，接着小鱿鱼的牙齿和眼睛也要切掉，否则客人吃到肯定会磕坏牙齿，再放上一些青椒丁做配菜就可以端给客人吃了。接下来这道小鱿鱼就比较厉害了，先在里面放入一些蔬菜，接着再来上一勺酸辣汤，感觉这种做法有点类似东北的冷面，接着再往里面装入几勺冰块，放冰块这个操作看起来太骚了，接着再放点芝麻香油，再搞上一些香芝麻，这玩意吃下去会不会窜稀呀？看起来和黑暗料理没差别。接着再用一些小鱿鱼肉煮个泡面，看来韩国人真的很喜欢吃泡面，什么部队火锅啊，平时吃饭都是煮很多泡面来吃的，完全是当作主食来吃的，没想到在外面吃饭也会点泡面来吃，这就足以证明他们对泡面的喜爱了。很快小鱿鱼肉泡面就煮熟了，接着端给客人吃就完事了。这小哥端出来的菜就是刚才所做的菜全部的成品。第一道做的是小鱿鱼刺身，大家看着这道小鱿鱼刺身有食欲吗？可以在评论区点评一下哦。接着看着一道清蒸小鱿鱼，卖相很一般，味道方面得尝过才知道，如果是纯野生的味道应该很不错。接着再看这道酷似东北的冷面，有点像黑暗料理的样子，估计肠胃一般的人吃完肯定会窜稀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个关注哦，长按点赞可触发特效。